今天我们找几个这个摩丝管，然后做一个小实验，就是那个我们一直说的这个摩丝管这个 G 这个山极不能悬空因为昨天我们不是讲这个电路嘛，它这个山极和这个 S 极之间接一个电阻，那么做这个实验也是说明这个电阻的作用。这个摩丝管最左边这个角是 G， 也就是山极，然后上面是 D， 然后最右边是 S 极这个我们都知道啊。然后我现在给它加电压 ，D 极通过一个电阻30欧姆的电阻器，这个正电压加过来，然后这个 S 极直接接负就这样接上去，然后 G 极它是悬空，然后我们把这个表给它拉出来，然后我们现在把这个电压朝高的调，这边是电流那么说明现在不导通，对吧？电流是0，电压。然后我们电压朝高的调，你看到吧？现在已经开始导通了。这个还是我串一个电阻器如果我不串电阻器，这个电流就很大很大了。那么我们现在就我现在又给它关掉。你看5伏它就开始导通，6伏电流就你看6伏就0.27安培，0.3安培，电流过大了，这马上就烧掉了。电压已经调不高了，已经冒烟了，看到吧？已经你看焊锡都融化了，已经烧坏了。好，那现在理解这个 R20 这个电阻器在电路中的作用了吧？还有这个 R121 这个电阻器，那么它在线路板中就是你像这个 R7021 这个电阻器，它并在 G 和 S 之间，还有这个 R7046这个电阻器也是 G 和 S 之间这个 G 从这个底下过去，然后到这个位置，应该能理解了保护作用，防止这个 G 极悬空，DS 导通损坏。